采用课程里的方法治疗后，咳嗽减轻了，白天基本不咳，晚上偶尔咳嗽，是已经治愈了吗？白天不咳，晚上偶尔咳，说明体内的寒气还没有完全排干净。这个时候千万不要中断治疗，除恶务尽，一定要继续巩固治疗。这样的话，以后复发的几率就会很小，而且身体素质也会越来越好。孩子咳嗽的时候总是有痰，有什么化痰的特效药吗？为什么课程里没有说痰的事儿呢？咳痰这个问题在中医里面很复杂，很多原因都可以导致痰液的发生。痰只是疾病发展过程中的一种表现，而不是病因。西医反而有很多关于痰的治疗方法，大部分药的目的都是为了分解痰液，促进痰液的排出。中医是讲究针对病因的治疗，病因治好了，痰自然就没有了。对于孩子来讲，最常见的就是风寒感冒和积食这两种病因，所以我的课程里面是没有专门针对痰的治疗方法。想要化痰，还是得先从病因抓起。咳嗽后经常泡脚有什么副作用吗？怎么预防副作用呢？对于很多严重咳嗽的孩子来说，我建议长期泡脚，2天1次，不能太频繁。主要原因是泡脚提供的能量太大，出汗也比较多，还是需要2天的时间来休息恢复的。否则有个别热性体质的孩子可能会受不了，会感觉口干、舌燥、眼睛红，想喝水很难受，严重的还会流鼻血。不过出现这些症状不用害怕，暂停泡脚，同时服用麦味地黄丸，过几天就会缓解了。切记不要随便吃任何抗生素，等这些症状消失了，就可以继续泡脚了。严老师，为啥你推荐的药很多都买不到呢？在哪儿可以买到呢？会不会买到假药啊？确实，我推荐的药很多比较难买，因为这些药都很便宜，很多厂家没有动力去生产，当然犯罪分子也没啥动力去造假，所以会比较难找。但作为医生，也是2个孩子的父亲，我非常理解家长的难处和经济压力，希望能帮助广大家长用简单便宜的方法，就能在家处理和预防一些儿童常见病。好在现在互联网很发达，天猫、京东这些大平台上都有相当多的认证药店，还有专门的新型互联网药店。国家对药店认证的监督力度相当严格，对假药的处罚力度也非常严厉。所以如果大家善用网络资源，从正规的机构买到假药的可能性还是很小的。至于同样的药品，不同厂家生产的问题，还是那句话，大家找比较可靠的大药厂即可，比如同仁堂、39或者仲景等老牌大厂，都是不错的选择。